各位同学，我们现在开始上课哈，都听到吗？我们今天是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顶礼弥勒菩萨三尊，南无大慈弥勒菩萨摩诃萨，南无大慈弥勒菩萨摩诃萨，南无大慈弥勒菩萨摩诃萨，弥勒菩萨暂借过去乘坐智光仙，大慈三昧妙难宣。庄严南有海岸国，不处上身都率天，心事圆明十方界，信修功德一时圆，几多内愿往生辈，会起龙华寿济仙。发愿文：弟子我等从今日始学习瑜伽师地论，唯弟子等智慧浅薄，业障深重，恐未能契合真意。唯愿菩萨加悲，智慧明利，于义无碍，发欢喜心，有始有终，功德圆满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今天是上这个三杂染的第13课，各位师兄、师姐，大家好哈。那现在这一课呢，还要讲到色、恶与色，初恶与色。照惯例呢，我们还是讲一下说关于本课要注意的事项。那缺课的同学啊，还是请去补课哈。那这样子才可以跟上来。补课的时候，请你到 Zoom Cloud 这里补第12课，或者是到 OneDrive 这里。那也，糟糕，那所谓的录音呢，就在这边哈，在 OneDrive 这里。那参考的资料呢？今天还是白法五味这里，白法五味这个资料呢，就是非常重要。那各位随时都要带在身边哈。那注意事项的话，就是所有的教材是这个 link。那思考题讨论的时候啊，请不要离题，而且避免这个冗长的申论。那不方便发言的同学，请把你的名字改。那我们现在是在，还是在这个业杂染这里？业杂染这边呢是分为9科，我们现在在分别故这里，也就是在讲这个业分别。那在业分别里头有善不善业10种业道，那我们现在是要讲到初恶语这里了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科判。那随别式的下面呢是还是以普特伽罗的差别，用普特伽罗相来讲。那在这边呢，先讲黑品的。那黑品里头呢，有分了10科。10科的话，我们已经讲了杀生色，
杀生色是第九课，又讲了不以取色，不以取色呢，这是第十课。我们又讲了欲邪淫色，欲邪淫呢是第11课。那上一次讲了妄语，那这个妄语色呢是，还有这个离间语色，那这两个呢是第12课。那今天要讲的呢是初恶语色，也就是第13课。那我们看一下初恶语色的科判。那初恶语色下面还是包括了总句，还有这个别句。那这边不一样的地方就是，它会先举相为，那换句话说是从这个离初恶语这边开始讲，在四经句这边呢就分了12句，从这个害一的与无扰动，一直到害12的无边无尽，总共12句。然后我们在略明色这里呢，就分两科，就初三种跟后三种。那在初三种呢，我们可以看得到是，这边有第一个就是斯罗利语等欢喜跟说法这三种。其实它下面在说法语下面又分了三种方便。那三种圆满语，所摄圆满、文辞圆满跟方便圆满，在后三种呢，后三种就分了有无量众生可爱、可乐、可心、可意语、三摩悉多语，还有这个由无悔等见次能引三摩地语。那这个三个呢，是。又再分在无量众生可爱、可乐、可心、可意语，又分，把它分别出来，一个一个的讲。那这就是初恶语科判。那最后的时候才真正讲了什么叫初恶语。初恶语呢，真正从正面讲的只有两个，一个叫毒誓语。一个叫粗狂语，好，那我们先要定义一下什么叫做粗恶语。复制粗恶语者，只是总句，在卷84的时候就解释什么叫做粗狂。粗狂者，为奋发调举及召集调举。那这个就是粗犷的意思。那注意这边就是调举，因为有调举，调举的时候还配合着奋发跟召集，哈，就是粗的意思。恶的意思呢，就其实是暴恶的意思。暴恶是其总句，这也是卷84的。那则是。怨字语，怨嫌奋发，秽害，然后平处而住，变生愤恚。那这边的话，下面就可以看到，其实是包括了七科。七科里头，第一呢，这个则是怨字语啊，就分则是者，那这是粗言猛切故。然后怨字语的话，就是。这个字语就是造一些文字，那造一些文字都是这个随顺粗犷的粗犷的言，这个叫做怨字语。再来就是怨嫌奋发秽害这三种，怨嫌者就是悔入所依故。那奋发呢，就是说出言显发恶的意要故。那秽害就是
位于首等，那这个等的话就是首啊、脏啊、屎啊、快啊这些。对不起啊，没关系。好，那再来就是，第三，那就是平主而住，为奋发愤害以后，那愤害以后这边就是前面这边愤害哈以后，那平处眉面，就是说他是皱眉头，而且这个脸色不好看的，那默然而住，那变身愤恚，那愤恚你再看也是从这边来，第二个愤恚来的，为烁烁追念不饶意向。身怀怨恨，恼乱心故，这个叫做变身愤恚。那这七个呢，就是他的暴恶的相貌。所以，出恶惧者，只是总惧。那这个者呢，就是妄语者，这个就是出语者。哇，这个没有改过来，是出恶语者。那者呢，就是出恶语者的事。那再下来就是，别具，别具里头啊，这边要举香为，举香为这就是一大颗，四金具呢就总共有十二具。那第一具呢就是语无扰动，此中思罗之所设故，名语无扰动。那思罗之啊，就是安住具界等六。我们前面有讲过六支这个丝罗，那由此显示丝罗利于哈没有丝坏的相，因为没有丝坏呢，就是与无扰动，就是受持的戒律的关系。那我们常常有一句话就讲说，云动千江水，不扰他人心，这个就是扰动的意思。那第二呢，就是悦耳，悦耳就是闻具美华，故名悦耳。那这个美哈，就是说这讲出来的文辞，它不是毕露的。这个华哈，就是言接清意，这个清意其实也是流利的意思，华是流利的意思啊。悦耳的话就是大家都很喜欢听到这些文句。称心呢，就是真上欲要所发起故，非假为故，非谄媚故，名为称心。那这个真上欲解啊，在卷九的时候有讲说，因知欲解复有八种，八种里头哈，单数的那些都是从反面讲的，那双数的这边都是从正面讲的，所以我把这个双数的举出来了。所以其中哈，无故，故这个故就是故念身财啊，身体跟这个财产，故念身财的欲解，还有这个慈悲的欲解，尽心的欲解，还有知恩报恩的欲界啊，那这个是真上欲界，因为这些的欲界哈，能够造各式各样的善业，各种的善业。那非假为的假为呢，就是这个非假为的话，所以就是第十。那谄媚的话，就是没有谄取，没有这个欺狂，这叫做非谄媚故。那这个就叫称心。称心呢，就是说不是为了讨好来巴结奉承，那说好话，这样子，说好听的话。
不是这样子。然后可爱就是不争义故，顺应时机，因义利故，名为可爱。不争义的意思就是，通常我们讲说有争义边跟损减边，那这边是不堕争义边，而且不擅自增加，它是如量而说。那应顺时机，应顺时机呢是应时而说，顺众而说，如法而说。那隐逸利故，那隐逸利的话，就是不是戏论，戏论跟隐能，戏论就是不能够隐逸利啊。那这样子叫做可爱。那这个。可爱这边是解释说能引真上身，那真上身的意思就是说将来的生命体会越来越好，啊，通常就是讲世间的善法能够让我们的下一生会更好，这叫真上身。所以可爱这两个字的话，在这边来讲是针对于说将来会更好。就是未来，那后面我们会看到这个“可爱”这个词，那会有很多的解释，有最少有两种的解释哈。再来看“先手”，“先手”就是趋涅槃宫，故名先手。那涅槃的意思呢，也就是烦恼极尽、苦极尽了，所以得到涅槃。涅槃是寂灭的意思。那三种乐里头，就是现在乐、后世的乐，还有一个就是就近乐。那涅槃呢是就近的乐。趋涅槃宫的话，就是为说法者为经，为令众生越生死欠。这个字我一直念错，所以就把这个注音注出来哈。生死欠，令彼众生起甚意要，那也就是取入这些意要。这个意要就是说，要得到就近的乐，离苦得乐。先手的意思，在卷20的时候呢，就讲说涅槃为上首，为求涅槃，为缘涅槃而听闻法。所以先手的意思啊，其实也就是说，为最终的目的，就是他的是最高的这个 priority 是叫的。讲最高的这个，哎呀，讲不出这个词。那第六的话就是美妙的意思。那文具可畏，故名美妙。那个可畏哈，那我去一直琢磨这个畏的意思，那查了字典，然后这个畏呢，就是有滋味，有这个韵味。而且耐人寻味，这个都是从字典上面找出来的字句哈。那这个美妙呢？美妙第一个美的话，就是这个词句啊，非常的典雅优美。那这个妙呢，就是说哈，它这有非常的，有这个非常有这个善巧，能够辗转。就能够解释这个文句里头甚深的意义，这个叫做妙。通常的妙的话，就是讲说真空里头有妙有，妙有的话，一定是说在世俗地上面讲说能够有言说，有这个句子。那这个句子一定要非常的典雅幽冥，而且能够。解释很深的意思，所以叫做美妙。再来第七就是分明，
真名就善是文具。那这个善，善者能也，这个是其实也就是解释啊，或者消文。那分明呢？分明就是善于分辨义理，令听者明白易懂。所以那分的话就是条理分明啊，这就是分的意思。明的话就是说，从这个字句里头你可以得到智慧。然后第八呢，就是意可解了。意可解了就是显然有趣，故名意可解了。这个显然的意思呢，就是讲出来的文句或者话的话，它不是有缺失的，它也不是隐晦的，所以它是很明显的，这叫做显然。那有趣的话，就是说讲出来的话，它不是很乏味的，而且能够使这个听者引听者的兴趣，让这个听者能够爱要听闻，这叫有趣。那解了在基本上来讲，解了就是理解明了。可是卷83呢就有讲解了分三个层次。第一个是言解了者，于所知事作意发悟。所知事就是所缘境的意思，对于外面的境界开始作意发悟，这个叫解了。那等解了呢，就是说既发悟已，方便寻求。那尽解了就是求已决定。那这边你看，就是在五心里头就有寻求心跟决定心，那前面有这个作意啊。作意的话就不是率尔心了，或者是说率尔心的最初才是那个作意的最初才是率尔心啊。卷62就有讲，那这边讲的就是说解了的对象是哪一些呢？基本上这所有的离不开苦集灭道的四谛，离不开世间跟出世间的因果。好，那第一个就是解了事，这个事也就是所知事。所知事的话，比如说五取印、12处、18界都是所知事。第二个就是解了所智，要智的呢都是烦恼，烦恼呢就分作爱见杂染这些烦恼。再来就是解了果，果了果的话就是杂染永断了。然后解了自性的话就是八圣道之。八圣道智，所以这个自性其实是讲道的自性，苦集灭道的道，道的自性就是讲八圣之道，就是八正道的意思。然后了解的果的差别，那果的差别就是说这是断灭，这是烦恼的断灭，那比如说初果、二果、三果、四果，那这些的差别。那解了所依呢，那要达到这些断灭的果，一定是用三摩地为一止。那功德的话，就是讲说，除了四禅八定，最高的功德的话，就是灭尽定了，也就是第九次第定。那最后解了正德，那正德就是果位了。那正德，那这边还讲了方法。方法就是说，于五取印以八种相观察诸受，
那这边都是由观察这十二缘起的，流转跟幻灭。那这边的话，我就没有详细列出来，请大家自己去看，是卷六十二啊。第九呢，就是可思功劳。可思功劳就是摄受正法，故名可思功劳。那这个"摄"的意思就是听闻正法，因为是摄受善法嘛，摄受正法。受就是如说的修行，也就是受持的意思。故名可思功劳。那可思功劳那也就是说能引自意，功不唐捐。这个自意的话，或者解释为涅槃，或者解释为自己的意思的话，我们现在在讲说摄受正法，所以摄受的意思就是说，能够真正得到这个佛法的熏陶，真正能够把这个佛法摄受于心啊，能引自意。那所以从两方面可以讲，这是功不唐捐。功不唐捐就是说，我们真正可以用功的地方，可思功劳，可以用功的地方，就是摄受正法，那从苦集灭道上面来讲的话，那众生无边誓愿度，我们现在还没有办法；烦恼无尽誓愿断，我们现在还也是没有办法；那佛道无上誓愿成，我们现在也是没有办法。但是呢，这个法门无量誓愿学，我们是可以做得到的，也就是摄受正法，所以叫做可思功劳。那自意的话，那比较解释的更深一点，就是涅槃圣道的功德叫做自意。那这个功劳就是说功夫啊，居劳。那摄受正法这件事情是我们值得去下功夫的。那亥时呢，就讲说无所依止，无所依止就是离爱畏心之所发起，故名无所依止。那爱畏心的意思呢，就是说不依希望他来信己，那就是离爱畏心了。其实呢，爱畏心真正来讲就是贪求名闻利养、世事供养。那离爱畏心就是不贪求那发起的话就是发起这些言说。那故名无所依止。那换句话说，这边就是动机是以无所得的大慈悲心而说的，不是为这些利养的。那《杂含经》里头就有讲说，自依止、法依止、莫依依止。那自依止呢，其实就是自己依照这个四念住来修行，就依止于四念住。法依止就也就是说要依止于法，那莫依依止，除了这两个以外就没有其他的依止了，不要寻求其他的东西来依止。第11颗呢，就是非可厌利，非可厌利是讲说不过度量。故名非可厌利。那不过度量的意思就是说，在讲话的时候、说话的时候、说法的时候呢，是知量而说，语无重复。那可厌利就是讲说，如果语言过多，则生这听的人就生这个厌烦的心，就不想听下去了。那无边无尽，
那这边是讲说相续广大，故名无边无尽。那这个相续啊，其实是从义理上面开讲的。那这个广大是从这个事相上面来讲的。这个义理上面是会讲得更深、更相续，事相上面讲的会非常的广。这个无边的意思呢，也就是说没有边际。那这个无尽呢，也就是说没有完了的时候，无尽时。那这个广，相续呢，其实就是讲的是无尽。那广大呢，就是讲的无边啊。那广大，比如说这是从这个空间上面来讲的，那相续是从时间上面来讲的。那么最后再讲这个略明色，略明色分二科，那第一科就是初三种，初三种呢，就是说又从无扰动语乃至无边无尽语，应知略色为三种语那这三种语的话，就是第一个思罗语所设的语，那就会有一种。那等欢喜语的话就有三种，说法语的话就是其余的八种，总共12句。那一种的话就是第一无扰动语，那三种的话就是悦耳、称心跟可爱这三种。那为其所余，那所余的话就是后来的八种。从先手语、明妙语分明，一直到无边无尽，那前面这两个哈是偏重于真上生道来讲的，那后面这个呢是讲决定圣道来讲的，这两个的差别的话，那这边讲决定圣道，那就是真上生哈，它不是决定的，它还会堕落的。但是得了圣道以后，这个圣道就是无漏道啊。无漏道就是成了圣人以后，他是决定不会退转的，所以叫决定圣道。那这边再讲一下这个等欢喜的意思。那等欢喜的意思就是说等遍三世无量众生。要听闻故，所以后面的时候我们会看到等欢喜许以，他还会再解释，就是从三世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还有可以从无量无边的众生，然后还有这个乐听闻，乐听闻就是可爱、可乐、可心、可意这方面，这个要听闻，我看一下这个要听闻，我看一下。对，要听闻的话，就是无量众生的可爱、可心、可乐、可心、可意的语。再回去。好，在这边的话，我们再仔细的看一下的话，其实第一个种类的话，就是所谓的地狱。地狱的话，就是由于湿罗守戒的关系，它是讲真实语。叫做地狱，然后再来等欢喜语，等欢喜语因为要度众的关系那所以讲出来的话都是非常可爱、悦耳、称心、可爱的，那这是爱语。那第三个呢就是法语，所以地狱、爱语、法语这三个呢是从卷19里头拿出来讲的。那我觉得这三个语就背起来，地语、爱语、法语，常常可以用这三个语来配这三种。所以在卷19的时候就说，
当知善说哈、啊、有三种相，那三种相呢，就是乐意无染为善。那由第一语的话，就是令他庆悦，那这个就是爱语。由第二语，令智思罗无穿缺，那这个呢就是地语。由第三语呢，能令他人出不善处，安住善处，由此引摄利益安乐。这个利益安乐当然有包括就近的利益安乐，所以这是法语。那法语可以让我们处理不善处，安住善处，得到就近的利益安乐。那再来别广呢？最后也有三种因资，就是最后这个最后就是最后的这个八句哈。最后的八句里头又分为三科哈，这三科里头呢，第一科就是所趋圆满语。所趋圆满语呢，就是趋涅槃功得究竟乐。那这个呢，也就是先手语，从第五句开始。那文辞圆满语，文辞圆满语呢，就是次二。次二的话，也就是这个文辞的话，就是说人权的法。是第六，跟所权的意是第七。那文辞本来是指包括这个人权之法，那其实我们看这个，其中的内涵的话是也包括了所权之意。那我们看过来的话，就是它对应着第六句跟第七句，啊。然后方便圆满语，方便圆满语就是说为其所欲。那这个方便啊，就是说这五个都是他的方便，显然有趣，摄受正法，离爱畏心，不过度量，相续广大。那对应过来呢，也就是这第八是亦可解了，可思功劳。哦，无所依止，非可厌离，无边无尽，啊。哦，这边的话，其实我们可以回头看一下这个科判哈，看一下科判。所以我们刚才看到了，先讲了思罗语等欢喜语跟说法语，然后说法语又讲了这个三个圆满语。那我们再回来，是讲的后三种。后三种就是，于未来世可爱乐故，名为可爱语。那注意这边是讲说未来世，因为未来世会得到果报啊，果报只有可爱不可爱。如果是可爱乐的话，可爱药的话，就是说可爱语。那在卷84呢，就解释稍微有点不一样。他说：“未来可爱是可希求故，名为可心。所以当初我在看着这可心、可爱、可乐、可意，那到底是有什么差别？都好像就是都是可爱嘛。那其实可爱是种语啊。那未来是通常是讲说可爱的。”那在84是讲可心的哈，那可乐语的话，就于过去世啊，可爱乐故，名为可乐语，所以这边是讲过去式。那过去呢，都是可乐的。好，那过去啊的可爱是为可欲故。就是，其实就是可以再回去的回味去寻思。
为可乐乐故，名为可乐。那过去式就是用可乐。那最后是可心即可意于现在世，视即领受，可爱乐故，名可心语即可意语。那现在世的话，就是用这个可心跟这个可意这两个合起来就是，于境界是可爱乐故，名为可爱；于领受是可爱故，名为可意。所以这两个，注意这边啊，它不是用可心，因为这边是从84卷出来，所以84卷这边就可心跟可爱就应该调过来哈，调过来。那这个事呢，就是境界事；那这个领受呢，就是这个领受事；那这个现在事呢，就是讲说这个可心可意。好，那这边哈，84卷又有讲说，此可爱事啊，略有3种，所以这可爱是总说的。那第一个就是可希求的事。可希求的事，它叫做可心，这是84卷。那在我们这边是讲说可爱。那可寻思的话，就是过去的。那过去的事情呢，是可以会寻思的。那现在的事呢，就是单着。单着呢，就会有2方面的单着：单着现在的境界，单着现在的领受这2方面。那就变成为可心跟可意，然后我们总结一下什么叫做等欢喜语。那因知即等欢喜语，所以前面4种就是可爱、可乐、可心、可意，那这是4种就是等欢喜语，名无量众生可爱、可乐、可心、可意。那这个等欢喜语啊，就是悦耳语、称心语跟可爱语，前面就是12句里头，就是第2句、第3句、第4句。那这个等欢喜，我们可以再往前面去看一下的话，那等欢喜语在这边就是为3种：悦耳、称心、可爱。我再回头看客串2到4句。好，再回来这里。然后呢，这个呢是把天一给总结了这一段啊，天一。然后天二的话就说三摩悉多地语，三摩悉多语的话，即说法语名三摩悉多语。那三摩悉多语。三摩悉多是等引，啊，所以三摩悉多地就是等引地，由说法语能引令众生趋涅槃。那这边哈，还要再讲的详细一点才行。所以啊，平等引发啊，那就是等引，平等引发禅定。或者禅定能够引发平等，由说法语引导友情呢，他就可以修习这个禅定，然后依止禅定呢，修习这个毗婆舍罗，因为修习毗婆舍罗的关系，他就可以入观，入现观的时候，就可以让这个友情证入到第1义谛。第一义谛就是人无我、法无我，啊，一切法空，啊，这些都是第一义谛，也就是圣义谛，这样子就可以达到涅槃的彼岸。中间的话就是说，还要经过这一步，就是要修习这个毗婆舍罗。那天三呢，就是由无悔等见次能引三摩地狱，那三摩地是定，
那前面一定会有戒，即湿罗之所摄语哈，名由无悔等见次能引三摩地语啊。那无悔等见次呢？那这边就是讲说，声闻地就有讲说，先于湿罗善亲净故，所以支罗，湿罗之所摄哈，便于。便无忧悔，因为湿罗清净了，他守戒守得很清净的时候，就没有忧悔。如果守戒不清净的话，就会忧，就是为将来担忧；悔的话，就是为过去而后悔。没有忧悔的关系，就会得到欢喜安乐。因为有欢喜安乐的关系哈，心里就会得到镇定，心会得到镇定。如果去看那个28卷这个地方的时候，就可以知道说，如果说有这个昏沉掉举这些事情的话，多半都是由湿罗不清净啊。这就是戒律语跟这个根律语不清净的关系。那下面又讲说，心得定故，能如实知，能如实见。通常如实知、如实见呢，就是说知道这个苦集灭道的道理，那也就是通达圣道了。由如实之见和如实之见的关系，能够起厌，那厌故离染，由离染故变得解脱。那这个解脱呢，是讲说究竟的就是讲说，因为解脱有两种，一种就是禅定的解脱，一种呢就是圣道的解脱。那这边是讲说得到圣道了。所以在这边来讲的话，它也是可以把它归设成为爱语、跟法语、跟这个地语啊这三种。在讲解释初二的意思，其实这边的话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回头看一下科判。所以我们刚才就讲了这边后三种，后三种在第一项这边天一的话，又再分下来可爱语、可乐语、可心机、可意语。好，那我们再看这个最后了哈，最后就是，初恶语在这边真正来讲只说了两种是初恶语啊，那其他的都是用相反的方法来说，换句话说是，其他的12句。都是用离初恶语来说的，啊，这边讲说，独是语者，为回入他言，众称独故。那这独是语呢，就是用独恶的语言来刺伤别人。这个是啊，就是小虫子，它会来。用他的刺来刺伤别人，这个毁辱呢，也就是毁谤啊，侮辱，用毁谤侮辱的言语，那就好像是众称毒，那三毒里头啊，这个称毒是最毒的，众就是把它放出来。那粗犷语者，为扰乱他言，发苦处故啊。那粗犷呢？前面都有解释了，粗犷就是为奋发调举及造极调举啊。那这个苦处哈，苦处的意思呢，就是因为有苦处即会有苦受，因为是作意处。受想思啊，有触的话就有受，或者讲说，
那就这样子，那这个是因为有这个触到外面的境界，所以呢就会有三种受。那这边是会触到这个粗犷语的境界呢，就会有苦受。好，力所余，那所余的粗恶语哈、啊，就是番前白品，那应该可以知道的。那这个所余啊，就是讲说，除了上面所说的，四语、读四语跟这个粗犷语以外呢，就那些十二句，十二句呢，这个就是番前白品。前面白品讲了十二句，分成为三类，那这样翻过来的话，那就是粗恶语啊。我们应该知道这个粗恶语这一段呢是比较特别的，那只有这两种语是从正面讲的，其他的十二句都从反面讲的，就是离粗恶语来讲的。那也就是分为三类的话，也就翻成为不欲离所摄语，众所不欢喜语，非法语，就翻过来了。所以这三种呢，都是叫做粗恶语。那卷六十啊，那边有讲说最粗重的粗恶语的话，就是说，父次若于父母及于师长发粗恶言啊，那就是粗犷毒恶的言，由是众故名众的粗恶语。所以这是从对象上面来讲的。那再从这个妄语毁则上面来讲，或以不实不真的妄语现前毁骂苛责于他，由是众故名众粗恶语。那这边是讲说这个恶语的方便，恶语的方便其中可能包括了妄语，而且又毁骂苛责啊，所以这是众的粗恶语。那汉言有诗，汉言居士就讲了说，善说相为粗恶语。那善说的话，就是讲说这个十二句都是所谓的善说啊。那相为，善说的相为，那就是粗恶语。那真正来讲，可以用地语、爱语跟法语哈来收摄这十二句。那初三后三就相分别，那初三种跟后三种，那这样子把它分别出来，就是总的来把它分类的话，可以这样子来分类。其实初三种后面又分三种，后三种后面它又分三种啊。那所以呢，真正来讲，从正面讲的只有读四语跟粗犷语，那其余的话就要翻过来讲的，就是用反面来讲。所以总的来讲，善说相为粗恶语，地爱法语十二句，初三后三相分别，读四粗犷翻所余。好，那今天的这些内容啊是比较多一点，所以呢花了比较多一点的时间。那好，那我们讲到这里的话，我们再就是看到，先看一下各位有没有问题。丁居士，我有个问题哈。
在那个以无扰动。如果没有问题，我们就直接进入这个思考题。喂，丁师兄，听得到吗？那看来今天是大家都比较安静一点，那我们来先看这个思考题。丁师兄，等一等，林奇有问题。有人有讲话哦，是有讲话吗？他有问题啊。是啊，丁师兄好像听不到我说话。你有开麦，我们也听到你声音呢。那个 Philip 我们都听到他的声音了，我们都听到林奇的声音啊。你听到我的声音，但是你听不到林奇的声音。我听不到，很小声。很小声。林奇，你大声一点，你的声音太小了。这样子有没有好一点？等一下，对不起。我是把它插，你再讲。那个以无扰动那里听得到吗？听得到了。好，谢谢。在以无扰动那里，就是所谓的无分花调集及召集调集，这个可不可以再解释一下？好，那奋发调举哈，奋其实是小随烦恼的一种，那它是跟着调举哈，调举的话就是心会上扬，往上面上扬。那召集的调举，那就表示说心哈，它是为着某一件事情而在那边单着着急。急于要做，把它做出来，所以那个时候表现出来的哈，都是非常粗的，粗就是外表都会非常粗的相貌，粗猛的相貌。那调举都是讲说心会往向上扬，比如说沉默的话，就是你想睡觉了，那沉默跟这个调举，或者调举跟这个昏沉是相反的。那调举的话就是心里很想做一件事情，那都是调举的相貌。这样子有解释到吗？有，谢谢。另外还有一个就是真上欲解，你提到在其他卷有提到无故欲解，慈悲欲解、尽心欲解，还有知恩欲解。在这里是怎么样解释这个欲解跟这个的关系？欲解哈，其实是讲两件事情。欲是欲望想要做，解就是说对那件事情有产生定解或者圣解。通常圣解跟这个欲望哈会在一起，所以它叫做欲解。就是说因为你有深刻的了解以后，你就想要去做，通常这是同样一件事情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就有四件事情是从正面上面来讲的，那其他的1357的句就是反面来讲的。比如说无故欲解，那这个故的话，只有这个故是比较难解释，就是你有对于身体、对于这个财产有顾念，故就是顾念的意思。好，如果是无故的欲解的话，就是说我已经非常了解说这一切的世间身体也是幻化的，这外面的财物也都是幻化的，也都是无常的，没有什么好念眷的，所以呢就不会去特别的担着这些事情上面，所以叫做无故欲解。那其他的慈悲欲解、尽心欲解、知恩欲解都是非常好解释的，这样可以吗？谢谢。好的，
那还有没有？那我们就进入这个思考的，因为今天在讲解方面花了比较多的时间。论主是以何种的方式来说明的初二语？那根据卷八十四的话，那粗犷及暴恶又是怎么样定义的？那我们就请，今天我是把陈师兄摆在最前面，当做 co-host， 那陈师兄先讲吧。好了，我试试看。他这个解释的方法，他首先把十二种，等于是十二种好的话，来跟我们说明这十二种到底有多好，然后又把十二种分类分成了三类。那根据这样的分类以后呢，好，这是好的话，然后接下来他讲。初二语呢，除了这十二种好的话，把它翻盘翻过来以外，还再加上两个。那所加上的这两个就是，独次语跟那个。独次语跟这个粗犷语。粗犷语啊，这样的两种。好，那么再讲到。卷八十四这里对于慢点，我看一下题目。好，现在卷八十四对粗犷跟暴恶的定义，现在这一页，对。这个粗犷的定义，刚林奇问到了，不过林奇，刚丁师兄的解释，林奇好像懂了，但是我反而还有点疑问，因为重点这地方重点是奋发跟躁急，差在什么地方？奋发应该是比较一种生气的现象，那么躁急。这里所看到的就是有躁急，等于是普通一种急躁，是不是应该这样？普通一种急躁的话所产生的调举的行为，所以这样是两种。这是我刚重复一下刚丁师兄的解释，回答问题的这个答案，我再按照自己的了解再说一次啊。所以这个是粗犷的。对的，你说的很对，那个愤就是有烦恼了，躁急的话并不见得有那个，毛躁。你说的小随烦恼，愤是小随烦恼，对。再来。再来，那暴恶的部分，暴恶的部分这地方又分了三个部分来看。首先呢。那字好难念，这是啊，或者可以念遮，那后面那个字也可以遮，就是啊。遮是这个出于猛切故，出于猛切。这还是有点看字面小的，但讲不出来。先看底下两个好了，底下两个啊，一个是厌嫌，一个是奋发。奋发就跟刚我们那个奋发调举那个意思一样。那秽害，秽害是等于一种嗔恚的手段来加害别人。那所以这个道恶的话，这第二种是这样来的。那么第三种呢，贫处而住，其实这三种可以用
用一种方法来分析。嗯哼，那比如说前面哈，这两种都是用语言，就是依着这所依。哦，对对。出恶语到底是依止于什么呢？就是有出言，或者是出广言嘛，它有造文字，啊，还有造文字，它所依止的，就是言语跟文字。那第二个的话，就是真正那个讲这个报恶语的时候，那个人他到底会有什么样的心？他一定会有怨嫌的心、奋发的心跟悔害的心。第三种的话，就是他有偏重于这个结果上面来讲的。所以他说愤害已，那愤害已，那变身愤恚的话，也就是说烁烁追念，追念的话就是已经发生了，他还在追念。所以这最后两个是偏重于果上面来讲的。那这样子就可以看得到，就是说在发生这个报恶发生之前的话，一定要有语言，那发生的当中呢，就一定会有这个嫌怨的心、怨嫌的心、奋发的心跟悔害的心。那报恶以后的话，他都会平处而住，还变身这个愤恚。那这样子看的话，就非常清楚了。嗯，对，很好，好，谢谢，谢谢。所以是之前还有进行当中最发生以后。对对对。嗯，所以等于把一件事情从头到尾全部恨到底。对，把它切成三份了。对啊。啊，谢谢丁兄，这个很好分析。对对，谢谢谢谢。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。那我们看第二题好了，有没有人要补充的？那我们看第二题好了，十二句中啊，出三种是什么？那我们十二句出三种，看在这里吧，出三种是怎么分类的呢？它是，那我们看这下面，可以看到今天人不多啊。林奇你来讲吧。哦，好。出三种它是把就如果说照你说的话，就是把它分成地以爱以跟法以。地以就是所谓的示罗利以所设以，那就是无扰动以。那爱以的话就是等欢喜以，它有三种，就是悦以、嗔心跟可爱。然后法语的话就是其他的八种的白品，纤手美妙分明，亦可结了，可施功劳，无所依止，非可厌腻，还有无边无尽。它是这样分散出三种。那出三种的话还有没有再细分？然后它又分成三种，所去的圆满语、文辞的圆满语，还有方便的圆满语。所去的话就是究竟涅槃的以究竟涅槃为首要的就是先手。那文辞圆满的话就是美妙跟分明。最后方便圆满的话就是亦可结了，可施功劳，无所依止，非可厌腻，还有无边无尽。那这是出三种的分法，这样子可以吗？可以，这样子已经很好了。好，所以这个地语、爱语、法语，我就发觉这个三个是非常好用。这三个记起来了以后啊，
然后第十九卷那边哈，那个地方可以去稍微看一下，它还分得更清楚，就是地语、爱语、法语。比如说在讲话的时候，有的时候是讲地语，可是哈，你讲地语的时候反而哈，人家会生气，那所以这个地语啊就不是爱语了。那这个地语可能讲真话，但是呢其实是跟佛法没有关系的，人家 得不到利益，那可能就不是法语了。那还有这个爱语，比如说爱语，那通常跟人家讲话的时候，你没有办法说直接跟他讲法语，所以前面一定要先讲爱语，爱语以后然后才讲这个法语。那所以这个爱语、地语、法语 要怎么样运用，或者要怎么样去真正了解它的意思啊，那可能第十九卷那边还要再仔细稍微看一下，我多读一下或想一下。那这样子我们在平常的时候可能讲话啊就会比较小心点，而且真正会讲出来的话马上就会有这个真正的好的效果。那尤其是在度众生啊或者在关怀众生的时候，那这个地语、爱语、法语这三种就非常重要。当然最终的目的是要让他能够得到涅槃，就所以最终的目的会在后面，就是在这个法语这边。丁兄，请补充。对啊，谢谢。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地语，应该是差不多是，如果以通俗的角度来看的话，当然这里我们讲的斯罗利语这样来讲的话，以佛门的这个词语来看啊，很清楚。可是如果真正在一般生活当中呢，这一类的话，大概是属于哪一类的情况？那就讲真话，不说谎啊。真话不说谎，嗯哼。因为在戒律上面就是说不妄语嘛。Yeah. OK， 对，这样很清楚啊， yeah. 就抓住这个原则就是了，嗯哼。Yeah. 好，谢谢。好的。那我看一下，我们再继续看下头好了。十二句中哈，您的感受是如何？最易最难哈去做到的，或者是最难了解、最易了解，不管是从解或者是行的方面哈，到底是哪一个是最简单，哪一个是最难的？那你自己的感受是怎么样？那这个的话请大家自由的发言哈。那我们先请那个乃芬师姐好了。先请乃芬师姐讲一下您的感受。我来试试看，这只是我自己个人的感受。就是说像这个十二句这个语呢，可以分为地语、爱语跟，然后又这个地语跟爱语呢，它又是真上圣道，那个法语呢是决定圣道，所以如果说最难的一定是决定圣道，那比较容易的就是地语跟爱语。但是我个人觉得这个地语在我们这种程度它也是很难的，你要说真实话不说谎真的很难。只有爱语这方面来讲的话，可能说话悦耳一点，心情好的时候说话都是很好听的，也能够趁人家的心，也可以可爱。所以我觉得这个爱语这个比较容易，那这个法语呢是最终目标，因为他要那个到涅槃去的，所以他是最难的。所以我觉得下面这个有个写卷十九，他说当知上说三种相，我觉得这个非常好，就是乐意语、
无染语跟为善语，我们只能在这个乐意上面令他能够庆悦，请大家当能够你欢喜我也欢喜。那这个无染语的话，就在施罗上面能够不犯不违戒的。为善语就只有什么法语了，它能够以是利益安乐。这是我的个人的说法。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。因为您说这个法语哈，算是比较难的。那如果说这个法语哈，因为在可思功劳的时候那边有讲说要这个摄受正法嘛，那所以如果说用这个第五句到第十二句的这些法语，那因为要这个，因为在下面这一章哈，下面这一章就是说要所趋圆满，闻思圆满，方便圆满的话，那一定要闻思修。那所以在我看的话，这边是怎么样跟闻思修结合在一起呢？就是说把这些所有的语，那个乃芬师姐有没有任何的想法，就是跟闻思修要结合在一起的话，我在想说闻思修的话是一个才可以达到这个法语这一部分。在以闻思修来讲的话，我觉得这个闻思圆满语的话，就是在我们在闻的时候就能够把它的闻思能够圆满。那在思的时候你的方便，那在修的时候，就是因为我们要去涅槃嘛，就要行，就要这个所去就要圆满，所以这个所去圆满这个先手，这是我们要修的。那闻思就是因为我们要懂到这个佛法的意义，对这个能权的法跟所权的意义要能够了解，要能够有美妙分明，所以要在闻上面。那这个方便就是在修闻思，在你在思的时候，当然它也有包括修在内，就能够让我们对这个佛法的这个义理能够怎么让它去结了，能够有功劳，而且呢能够无所的大悲心，非可厌腻跟无边无际。尤其这个无边无际呢，我觉得是刚才讲的非常好，就是对于这个义理跟这事项，你能够透彻的能够思维去了解，这样子。这是我个人的说法。阿弥陀佛。哦，谢谢。非常好非常好非常好。那对于这一课哈，还有没有要补充的？我可不可以补充一下？是可以的。那个我们刚刚讲的是那个第二个那个闻思圆满哈。我在想我们在讲地语或是法语的时候，和大家在一起做这个地语法语的时候，基本上呢不是那么容易。好，那但是呢可以有一个前方便。这前方便呢就是在文词上的圆满。那我们刚刚有看到那个有可心啊可意啊，那刚刚丁师兄说他是一个好像可爱，然后分成那个可乐可心可意。那我在想哈，他这看起来好像是一样的，但是他这个有一个角度的不同。譬如说我们讲那个可乐啊，这个乐啊有一种好像是说是从这个声音而来。所以呢当我们必须要说什么语的时候呢，我们在态度上的和善呢会发出来那个语言会比较柔和，不管你是大声小声或者是什么，你就是我们本人的这个态度上哈，发出来的声音会使人比较悦耳。那这个就是第一其中一个条件。那么可心呢是属于在说一个感受上的，就心喜
哦，就说这你的感受，那这里面可能有合适的称赞啊，或者说点出他人的长处啊，啊，这种前置的语言哈，所以会使对方心里生欢喜。那么你在说下面的所谓的地语或是法语的时候，他的接受度就会提高。那个可意呢，是偏重在就是说我的意见，我和你认同，或者就是说他的意见，哎，我觉得有意思，我和你认同，而对方在这个自己的意识上得到他人认可的满足，这个是可意，所以他还是有一点。有一些不同的地方，那如果说有这样的语言，那你跟对方建立一个比较容易沟通的平台，那么你所谓的可法语地语基本上是比较容易为对方所接受，我是这样子想法的，谢谢。对的，非常非常好。那真的是这三个语的话，这个爱语哈，其实是一个下手的地方，就像这个李慧师姐讲的，非常好。聪明下下，刚刚有一个林奇师姐，她问那个真上玉姐哈，那个真上玉姐，如果你有红本的话，它好像在262页。那丁师兄呢？这个讲义哈，这一大套的讲义呢，它是在那个314页。我们下面就会讲到这几个这个八个御解还是九个御解的。那红本是262页，他是有讲这个御解，他的有解释的更清楚。好，谢谢。谢谢，谢谢，太好了。其实哈，我看下面这一题哈，下面这一题啊，其实那个。李慧师姐就已经差不多讲了一半了，那干脆李慧师姐就把第四题哈，把它解答了吧，把它说了吧。李慧师姐，请你讲第四题好吗？第四题啊，哦，三种语言满语是刚才那个谁讲了？对不起，刚才谁也把它讲了，所以是第五题。李慧师姐，请你讲第五题。那第五题是什么呢？如果你就是刚才你讲的，所以我想说，你既然讲了，那就讲把第五题哈，你讲后三种是如何辨别的吗？那后三种在哪里？你可不可以把荧幕给弄出来？对，好的。后三种就在这里啊，因为你刚才就在讲这些了嘛。哦。哦，要讲什么？就说我们中国字哦，看起来，因为我们譬如说，我们常常讲说那个很多中国字里面哦连在一起，但事实上呢，它是有细微的分别的。好像我另外举一个，像我们讲缘起性空，我们刚学习的时候都是缘起性空一路转来，完全没有什么体会啊。但是呢，慢慢的就发觉这个缘起讲的是哪一部分，性空讲的是哪一部分，一个看起来是一片玻璃，但是两面都看得到。所以现在讲的是说，你这些回到这里，它看起来可心可乐可意可爱，我刚刚也提到了，我认为就是它有基本上的不同。那这里也表示说，我们和人家在接触的时候呢，我们如果自己在态度上，自己可以把握的是自己态度上的谦和。那自己态度上的谦和呢，有一个内心的出发点是你对对方尊重。那你对对方尊重的时候呢，你出现的态度就会比较谦和，就不会像刚刚讲的什么什么什么，好像说很愤怒的或是躁急的，哦，就没有，就比较不会有那种状态出现。那么你讲出来的语言，你要告诉别人说，哦，这个行为哈，可以注意一下或怎么，那人家就基本上可以接受。然后还有就是说，在接受的，在发出这些语言的时候，我们自己也会体会到，有些场合可以讲，有些话语呢也必须要柔和，而不是指责，尤其是不可说，
我是持戒的，很好的，而你怎么这样？这种语言是最伤人的，因为谁也不想比别人更低。那你持戒很好，说正确的说，我们个人持戒是我们内心的事，但不是拿这个你的持戒来搅人，来告诉别人我是如此好，你是如此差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就发表到第一个，也就是说我们自己态度上呢，就会分出这种令人生厌的，那么所谓的地语法语基本上是完全不 work。 那这里就说，这里讲说未来是过去是现在是，确实你有真上身，真上身就是你会越来越好，因为你的语言使人愉悦，使人有帮助，使人能够增上，那当然对你个人的增长绝对是有益处。那决定胜的部分呢，那就更深刻了，因为这我们现在上的是声闻胜，这些都是属于胜者的语言。那我们呢，如果说真的要 cover 到那里的话，我想我们都要到那个什么九地菩萨去了。那个还有就是说，不过还有一件事，就是我们可以学这个四摄，这个爱与同事力行，就是说布施。那这里面就是一个很大的项目，它我觉得这四个四摄呢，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总结。那我们在每个发出的语言当中顾及到现在所讲的这些，因为这些是细分，那细分的时候我们不见得记得，可是我们脑袋里如果常常想的是说那个布施爱与力行同事的话，我们的态度自然而然的就会变得比较对别人有启发性，那对自己也有检讨性。我的答案不知道对不对，大概就是这个意思。谢谢。是非常好，非常谢谢李慧师姐。客气，谢谢。这边的话我们再看一下。这边的话，通常我们凡夫都是对未来的事就需求嘛，那对过去的事就会去回想啊，所以这边是用寻思这两个字，然后对现在的事情就是单着，所以那这边单着的时候，他这边就标出来说会单着这两件事情。那这边用可爱可意，可是在我们卷九的时候就是用可心跟可意，所以刚才李慧师也讲得非常对，就是说这些可心可乐可意可爱的时候，可心这些这些词句都是非常维系的，甚至于有些地方都可以混用的，所以说才会前面那这边讲说是可心，那后面会讲说可爱。所以这一张 slide 就是我摆在那边一直没有办法下手，一直想了很久，那最后我找到这个卷84的时候，我才知道那有这一段，我才这个图我才可以画得比较好一点。这几个字真的是非常的维系的字，维系的事。谢谢那个李慧师姐。那我们这边还没有任何要补充的。其实问后三种啊，其实。喂，丁居士。是。我想请问一下，您说在卷84对这个初二语的解释有没有？就是在前面，就是说它是无分发调曲跟召集调曲，可是在我们红本的话，这个它是说是无扰动。叫做无分发调曲跟召集调曲。然后我去查了卷84，我找不到这个初广它的解释，我只找到报二，就是您所说的这一些。所以
所以这个出馆的话，在卷八它本身的话就是解释，就是后面也有说到它是、哦、没有吧，好，我记得好像出馆语是在后面，我看一下，我查一下啊、哦。但是在八卷卷八的时候是批寻记讲到，那批寻记讲到我就觉得，哎，怎么搞的？批寻记会这一句是从哪里出来的？所以我才去找了一下，看一下。是八十啊，还是看一下？十五还是十五？补充一下，是这个是这个是在卷十五啊，红本564页那个地方。对的，对对的。那因为我找到了，看一下。好，那我这边可能要改一下、哦、那个时候。诶，我没有找到。顺发者为出馆不顺的念。您说是在那个李慧师也是在卷十五是吧？对，是卷十五，他那个红本是564页。我在这里，在这里。找到了，是十五，对的。所以这边要改一下这个后面这，所以这个才是卷八十四，这边才是卷八十四，那这个是卷十五。好的，好的，谢谢。然后我可不可以再请问一下，这个愿自愚者，这个我有点不太懂啊。哪个地方？就是这个现在画面的，就是对报恶者，他不是，遮饰者跟怨自愚者，这个对这里，这个为造文字无有依为，出广言故，可不可以帮我解释一下这个什么意思？有点不。那换句话说，所造出来的文字语言。都是跟这个都是随顺出广语的，那无有依为的话，就是说无有依为嘛，为的话就是违背，对不对？那无有，那这两个是否定，两个否定的话就变成为肯定了嘛。所以这个造出来的文字都是有随顺，这个依的话可以将当做随顺讲的话，都是随顺出广语的。所以叫做愿自愚，这样可以吗？啊，可以可以。这两个又无有又为，那这两个是负负得正，这样可以吗？啊，可以，感恩，谢谢，谢谢。那还有没有？要补充或者要有问题的，丁师兄，我有个问题哈，在那个无边无尽哈，怎么样解释为什么说有边境就是出恶意？哦，对，所以这边的，所以看了这个以后，你会觉得他怎么会这么严格哈？怎么会有严格？那怎么会是出恶语？所以他在这边的话讲的是非常严格。那其实有边的话，你无边哈，通常你把事情哈讲的非常广大的时候，那才是真正的实相。那如果没有讲到广大无边的话，你会变成为说讲的就会有偏颇。讲的有偏颇的时候，常常会跟妄语会相应的。那妄语也是属前面也有讲说，妄语也是属于那个这个出恶语其中的一种。
因为有很多的粗恶语是由于妄语引起来的，所以这边的话并不是看得那么直接，所以我们会说，为什么广大无边的相反就是粗恶语，会这样子，所以中间会要转折一下。这样子我不晓得这样有没有回答你的问题。所以无边无尽的话，可不可以举个例子说说，像什么样是无边无尽的善语，那有边尽的话就变成是什么样的语？比如说有边有尽的人，对声闻的人讲，你说讲人无我就停住了，那这样子就是有边有尽啊。那其实心量放大的话，就要到菩萨的境界，一定要从法无我上面 来开始讲。那讲，所以变成说声闻的人只讲人无我，他们那个在就近的来讲，会跟那个这个粗的语就会相应。虽然说这个例子没有举得很好，但是可以举出来，就是说广大语、无边语，那这只是一个例子。那会或者举一个凡夫的例子好了，因为圣人的例子，我们通常因为正的人物也是圣人，圣人的例子比较不好说的。那比如说我们凡夫的话，因为他只看到事情的一面，他没有看到很广大的面，所以他讲出来的话呢就会有偏颇，偏颇的话就会有产生妄语啊，会产生说只很强烈的执着啊，那都会变成那个粗恶语。这样子可以吗？谢谢，这样子比较了解了，谢谢。阿弥陀佛。那还有没有补充的？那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就来回向了。回向，我看一下。很感谢那个华师兄，他就传来这个东西，传来这些仪轨哈。好，那我们先忏悔：往昔所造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从生于意之所生，今对佛前求忏悔。哦，对不起，我还没有把这个share出去。刚才有share吗？等一下，刚才是有share。哦，刚刚那个你有出现。刚才有share哈，就是。有share，有。有哈，OK，然后这个的话，李慧，请你把 video 关掉，我看一下 video。好，关掉了。好的，那就是没有 slideshow 就对了。好的，然后我们回向哈，回向愿以此学习功德，学习因缘成就，闻师修三会见真微妙，解脱尘劳，得无生忍，发大悲心，弘扬圣教，饶益有情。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。若有见闻者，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谢谢大家。所以后来反而我们有share后面的事。好的，没关系。丁兄留一分钟，我跟你请教一下。好的，等一下啊，我把这个 recording stop 一下。好的。我都没办法 stop， 等一下这个。等一下 cancel。
do you want to stop?